政府推动绿能发电，发展多元的电力来源。全国第一座的运转发电的净水厂是在台东丽嘉净水厂，一天的发电量大约可以提供200多户家用电力。发完电的水，再以依程序自来水处理的程序变成家用自来水，把水资源充分再利用。台东地区没有水库，自来水水源来自溪流地面水，进入净水厂后再送到家户使用。不过现在自来水又多了发电的用途，自来水公司经过4年的评估，去年在台东丽嘉净水厂和发电业者合作，完成全国第一个净水厂小水力发电设备，利用取水口到净水厂50多公尺的高低落差来发电，再卖电给台电，一天的发电量大约可以供应200多户用电。就是用这个落差哈，跟封闭的管流，然后用我们的小水力发电机哈，带动它的水轮机来发电。所以我们现在这个量大概设计是可以一天大概可以一个小时可以发130kW的用电量。自来水公司表示，丽嘉净水厂一天取用30000公吨丽嘉溪的水源，全天候24小时都可以发电，发完电的水再进入净水厂处理成家用自来水，而且使用水涡轮发电机发电，不会有油污，不会造成水源污染。兼顾我们供水的稳定以外，那另外我们也多了一个绿能，基本上这个小水力发电是不会有环境污染的一个问题。丽嘉净水厂小水力发电已经稳定发电1年多，成为自来水公司净水厂发电的示范点。自来水公司表示，明年陆续在中部和南部地区还会有3个净水厂加入小水力发电，把水资源充分利用，但水源不足的情况下，会优先提供民生自来水使用。记者张明哲台东报道。